老中医的土方法真的好用，连续吃3天的芝麻炖梨，终于不渴了。拿一个洗干净的梨，在梨的1/3处切开，用勺子把梨核挖出来，梨放在碗里，来1勺芝麻，加几个红枣，1勺冰糖，几片生姜，1片陈皮，加适量的纯净水，不要超过切口，盖好盖子，水开，放入锅中蒸20分钟。入冬后，大人小孩都容易上火，嗓子痒，总是咳，坚持吃个3-4天，基本上都能好，赶紧去试试吧。